满载图书的云水图书车来到草屯镇虎山国小，带来许多好书要给学童阅读。户外阅读的方式深受学生喜爱，不仅缩短了城乡差距，更让社区资源不足的孩子们可以享受阅读的美好，并且也远离三 C 产品，丰富学生知识领域。那这些书呢，不仅小孩子喜欢，都非常的生动。然后呢，书况也保持得非常的好。也特别感谢我们云水书车的志工，他们非常的专业，跟小朋友来这个分享或者是导读这些故事，让小朋友不仅呢有知识上的获得，也有一些品格的培养，非常的难得，也有意义。由故事义工导读故事绘本，学生们听得入神，融入在故事情节里，为大家上了一堂美好的阅读课。云水书车提供了许多小朋友在阅读的知识和广度的增加，而且在品格教育都非常的有帮助。这个是虚云大师他的一个慈心碑，他说把书开到偏乡学校去的时候，你把它展开翅膀，让小朋友在户外看书，那我们有故事阿姨在引导的话，那一种是一个互动的感觉啊。如果说你书放在图书馆里面，小朋友或许他在阅读的时候他不会主动去把书拿下来，所以我们就用设计一个就好像海鸥这样子的形状，那小朋友可以很自在的在外面呢坐的椅子呢在我们就是在看书，所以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行动图书馆的概念了。学生们寻找自己喜爱的书籍，有的共同阅读，有的独自阅读。仙缘简智深非常的感谢佛光山与云水书房行动图书馆方式，将好书深入各偏乡学校，加惠偏乡的新兴学子。虎山国小的学生也感到非常非常的欢喜哈，嘛感非常非常新奇哈。真不简单，有这个行动的图书馆哈。让他们来这里借书来阅读，然后他们很开心啊，这也是非常好的哈，让我们的学生也用好啊哈啊懂得阅读哈。佛光山哈啊为了要照顾到咱这偏远学校哈，他用心哈来培育我们哈学生的阅读方面哈啊，让他们更加哈喜欢阅读。学校老师与学生们很感激佛光山云水书车开进校园，丰富学生知识领域，扎下良好的阅读根基。云水书车开阅读课。记者洪一伦，草屯镇采访报道。